禅向老师请问讯你，问讯。好，我们分辨诸相而不着。好，阿弥陀佛，我们请坐，请坐，请坐。好，我们打开518页，518页哈。咱讲这个方言讲，伊讲佛做的地主哈，有一个摩优罗偏有家舍3个家舍啊，伊这3兄弟啊，伊较早是四火教。是四火就是外教，外教。那么佛祖呢，第一道的是导因3兄弟第一道的导因3兄弟啊。那伊3兄弟的大兄是500学生，二兄是250个学生，第三呢是250个学生，拄到1000个，1000个啊。那这3个兄弟叫四火教来皈依的时候，整个1000个弟子都全部都皈依了，这就皈依的来皈依哈。那独家讲给那上堂讲，以前一个四火教的他们的当时这个一个宗教，他们一个神我宗主的观念很强，非常强强烈那点。我生活中我上高上好。所以，他本身自己很强烈的那个神我宗主的这样一个观念佛祖说无简单的啊！你看，佛祖有修持一个办法，尾这种神通甲降服安尼着，降服伊只毒龙了时，伊只屈服起安尼，无一遍过一遍，一遍过一遍安尼，一遍过一遍，一遍过一遍，实在是输啊！但是伊嘛佫毋承认。问题我这样功夫是属于，但是伊导演无法管一直安尼就对。我辅助好不要紧，无你个比你看你想讲你个点个点，伊个点出来，伊个安尼个输辅助。辅助是原来迄个地主使你着输人婆啦，无咱人伊理论，伊一定会理论真好安尼。无咱对伊就对了。说伊这大嘛，我袂使。对，伊虽然我这样个破了，但是伊对伊嘛无法管咱就对了。经过6项，经过6遍那经过6遍叫佛祖降服时阵，我佛祖想这款那个很多人在这个观念执着很深的人，做深的人，一下子我都来改变。那这种神我宗主的人，这种宗教系的人你必须怎么样的？一定你讲宗教啊，但是你若要调伏伊，你若无彻底对伊个功夫方面，来一个彻底甲调伏是无法度。那要做毋知跳入到火龙，伊回龙调伏时他这时候就没话讲了，没话讲，没话讲好啦，安尼，我这学生大家嘛讲安尼，那4堂都菜子曲坛你都真正是现在佛当今的佛。我来讲来皈依来修行的对，所以第二看到大兄都安尼嘛跟我对大兄皈依上细汉的看到大兄第二都皈依伊嘛带地主人做皈依安尼对，这只要是皈依佛祖安尼都1000个人，重点是咱顶得来就1250人聚嘛，1200人，还可能255个啦。255个啦这个我们后面故事以后再说那这个来讲这段，因为这东西这3个一个3家舍还有一个目犍连住大阿罗汉，这目犍连以前来讲到这目犍连，那我们就讲了目犍连跟那个舍利佛目犍连跟舍利佛因两个东西都是怎么样？都是婆罗门术。婆罗门伊姓婆罗门他是个论师，婆罗门的论师。那个婆罗门的论师就讲究观念很讲究观念，所以印度迄个时阵这婆罗门教伊就有4种的印度迄个经教教典，有4种经教的对。因为婆罗门在印度是迄个时候是上较悬的宗教。上较悬的宗教对，所以念要国王啦，什么啦，一般人嘛拢安怎呢？对这婆罗门这个
婆罗门教嘛，专是修行的人就对啦。啊，在修行叫仙人啊，都有神通啊，都有神通啊，这些律师啊都有神通啊，所以他神通厉害的就对。啊，所以大家迄个时候，你就无福啦，世间以前就无福啦，啊，无福就只来上悬啊，那境界上悬啊。所以迄个时候，几乎说全国都以这个婆罗门啊是做上界观的一个宗教的对。那目犍连伊跟舍利弗们同款的，因当时都是论师，目犍连有100个弟子学生，舍利弗有100个学生。那因为两个吼，两个咱拄则讲过，因为迄个婆罗门啊，一直讲究这个理论的观念哈，观念思想，所以伊这头脑是足灵活的啊，所以这观念脑开始之后，伊会当然呢可以得到什么五通啊，就点五通啊，五通仙人。所以，咱迄个时候就婆罗门仙的是直接来。目犍连较舍利弗啦，舍利弗迄个时阵是全国第1名论师，迄个时伊才12岁啊，伊才12岁哦。12岁时候，所有印度当时一个论师。龙道论师，我一下这个地位有够悬的啦，口才阁好吼，最好辩论的就对。尤其是当时印度这经教啊，四种经教啊，有哇非常的足邪爱了对啦。所以这个论师开辩论辩得赢啊，下面这个布姑啊，他的布姑是16尊者内底其中一个，这什么名哈？这是因的母舅啊，这长爪幻智，因阿姑的对啊，因阿姑较早论师嘛足厉害结果是没到阮，嘞，要编书这个卫生啊就对啦，编书这卫生你来知影讲舍利弗伊的智慧，伊当时做论师带100个。那舍利弗甲目犍连，咱拄则讲伊是较讲究这思想嘛，论师他那个婆罗门他讲究这个思想观念对，所以迄个时阵想讲，这个时阵世界的名伊若有啊，对啊，利因也有啊。对，名甲你拢有啊嘛，对，因为安怎呢？这些论师有地主，有众生人甲供养，对，印度当时这个老百姓甲供养啊，就名甲你拢有啊，名甲你拢有啊，但是伊个这个舍利弗甲目犍连两个特别的，甲一般迄个婆罗门论师无共款，因就特别讲。嘿，那这句吼，虽然讲在这印度当时啦，无人去比恁就会较高啊，嘛袂胜过着恁啦。咱若受到当时婆罗门这个一切这个修行者的尊敬，咱像老百姓国王嘛，对你足尊敬但是咱总是感觉讲，尊敬了时间，毋知要创啥。很空虚啦，很空虚啦。因为咱一般的讲起来咯，尊敬对你好，总是有个时段啊，对不对？哇，个透早起来，人来遮，甲你赞叹啊，什么哦，甲你娱乐啊，甲你欢乐，人就回去啊，对啊，回去了，回去时呢，我们两个说讲我唔知要创啥，你知影吼？对啊，有时候就会感觉真正说，因为真正所感受到的。是心灵啊，这时他感觉到那种有一种说不出来的那种空虚怎么在世人就我迄个全国印度人，大概因为你是论师个全国有名嘛，
当然人甲你强这个强用能会啊，来得足劳累啦，伊外口做的时间做过啊，对啊，但是这种是什么样子呢？一个时段而已啊，一当天两当天，人家很晚了，人家也会回去啊，而且又是长时间的，不是3天5天，哦，你看5天一礼拜都哇，24小时都非常热闹是可以啊，对啊，那个短时间可以，但是要被长时间呢？那人老会时间呢，规工点来整天都非常热闹的，不可能。所以当他们回去的时候，木建年跟迄个夏令营的讲，突然怎么这个时间就空出来了，对不对吼？空出来变怎啊？他就感觉空虚啊，对空虚啊。所以这个时阵哦，夏令就是因为夏令地位比木建年较巧啊！夏令就甲木建年讲咱等于同参兄弟吼。他们2个是拜同一个师傅的啦，那个同参兄弟，只把一人个人带一摆地主，当然用那个心得有世界的经教做教材，那个用那个是编材，会当带做学生啊。但是除了教做学生以外，这时间呢，想要那个时间，这个时候怎么办？就感觉没什么。就感觉很空虚，心中好像缺少个什么东西啊，没踏实啦，没踏实。所以这刚才咱就讲歌星同款哈，歌星在舞台安尼火安尼，对不对？大家安尼蜂拥簇拥啊，咿哇足闹的奇怪，这样歌星回到台面上，那种风光回下去的时候他无聊。你知道说啥，对不对？所以这个业界演艺人员哦，他们是的，台前跟台后完全是2个人生。所以一条歌是业界明星，这伊内底写的是真实在的。台面上做人到心中真空虚啦，或者是在台面上你买啊，哇，甲一个是歌袂错，大家呢。打成一片的欢乐装扮的笑容可是当下了舞台的时候，他的空虚落寞不能在。就是看是看舞台嘛，他们就有这种感觉了。这人叫他等于做信众共用啦，这叫弹乐啦，习就等于就中间些了。感觉信用说，你怎么说啥？因在5、6届嘅，这要哪？2条路行这不是这道人目屎会知影，不是4季4月是路角2条路行，不是哦，伊不是业界第一哪呢？啉烧酒，这就是跋筊恁连呢？你这2条路行，所以这种东西，咱若主动讲，啉烧酒好啦吼，会当小骗过了这个。无可能，我定定啉对了，嘛无可能过来，那个这个拍牌，拍牌就是个人有个人的戏嘛，对对不对？无可能嘛无可能因为是同款那个有一天呢，下里有咧甲木建讲，安尼吼，咱做人的老师，佮在全国佮在吼。佼佼者，无人会当信过咱兄弟啊！但是这种空虚的生活，没有不踏实，还是缺了什么这个东西，心境啊，就是不能在。但是我们感觉这个时候才是真正我们要的是这个因为你若平常的习主来跟来做来的是生灭的东西嘛，对吧？生灭是延生延灭那大造的不起啊。但是我们那个又是思想上的嘛，但内心的这个就没有办法了，都会讲不见了不好。我回来呢，真正的找着真正究竟的普罗米现的这宗教理论，它这种思想，对观念思想，这是真好，已经在迄个时候是足进步的但是总是的也个这样不足
伊讲啊，无咱找一项，看找到一项安尼，真真正正对心灵吼，让你感觉很充实、很饱满、很自在啊，那种你真正的你从内心自己拥有的想要什么，会当做主的安尼啊。那个我们叫做随心所欲啊，安尼行，一天24小时，信众呢等于我们的心有我们自己的世界啊嘛，对吧？那会感觉空虚啊，我们就一个踏实一个落字点啊，就这样子。啊，伊来搞不跟安尼吼，咱有这个时间吼，伊就信众走啊，对不对？啊，那个去外口拿寻思访道。像我这个世间有什么有那个法，真真正正有法度填补他们婆罗门师这个论有名有利啊，对不对？之外的心灵上的一个东西，对不对？啊，无可能讲好啊，无可能是神通第一嘛，对啊，无可能一个东西呢五通啊，五通仙人啊，按不赞同。我们两个同参兄弟咱讲好啊，那个昏头啊、昏路啊，出去去看哪一样真的对我们内心有办法解决啊，才是我们真正内心需求的那种道。啊，什么人先切掉吼？啊，什么人对来讲，安尼就对。啊，莫讲我找到你家己走安尼，对不对？啊，两个同参安尼，对有，迄个时阵经过，大家做回来学安尼对。啊，当然不跟我好啊，好啊，啊，就两个人就什么，延的时间，他就出去外面了，他去解决真正有什么真正的道，可以跟我们内心呐，那个也当内，后来内心也当记住安尼。啊，最强。那这个下里佛啦，伊就是讲，这吼，你看对村庄、村落，啊，对村落啦哈，因为你这个修行人，差不多较这个较偏静的所在嘛，对吧？较偏静的所在啊，所以就是讲，安尼我较对个村落迄边来啊，那且看真真正正。啊，有那种道会当和咱内心相应的这个来玩的，下日就开始对乡下去，乡村，对村落去安尼。那有一天呢，伊去村落时，这找，拄到安尼嘞，拄到着中午等下嘞要托钵的时阵。在吐蕃的时阵，吐蕃的时阵，这个时候，咱佛祖啊，咱佛祖一个五个地主啊，五比丘啊，对不对？是那个鹿野苑呐，度了比丘啊，变成三宝在这个人间出现了、啊。那五比丘就要出去托钵啊，那其中的第5个比丘。叫马胜比丘。那马胜比丘呢，他就出去那个村落，那个钵啊，这个吐蕃呢，那种得意自在、悠闲、得大解脱的那种境界啊，咱一般说讲做仙人道鬼也个无啥，这样吼。仙人道鬼可能是做气质、做道气啊，但是那种道气还是3界内，那种自在。从内心散发出的自在跟解脱，那种韵味啊，就不是一般世间任何其他宗教所以当拥有的不可能，因为它其实从内心啊散发出来的那种心无名利挂，悠有意志闲嘛，所以咱讲吐蕃这个玩意，拄可以下流快点。下去看到这个人啊，你看他这个走在托钵走路行吗？很明显的就可以意会到这个人好像没有这个世间无这世间的对了，
好像这个世间没有任何什么事情可以怪到他。他怎么有办法在托钵的时候还能够表现这么自在？做了我托钵，他也没有感觉到说托钵前面有吸住，这种表示都没有。我托钵来到这个地方，眼睛就闭起来，到门口的一个时间没有，转身他要走了，很自在的，没有挂碍的，一般的这个那个就无同款啊，对不对？你较细小啊，你看细小啊，所以他看他的马上比较那种从心里面解脱自在所表现出来的那种在世间所没有的那种超越啊，那点。哇，他说在看，对了，我要的就是这个了，听见了，我要的就是这个。因为婆罗门现在直接讲的，莫讲跟婆罗门，因才提出来，就伊在习主人来。你总是要跟他什么样子，一直应对了人我的这样子一个种种都要。那相对的时候，一定是意识心、欢呼心了。因为你们必须要跟这些什么习主人大家会的，你唔叫我到，对不对？他们会再来个供养。唔才介即个阿爸，你袂想再做你团队，唔在迄段那点。但是看到马是比较薄呢，以后就托钵没有转机就走了，很自在的，完全没有世间任何事情可以动到一个蛤蟆都不会。哇，他看怎么这么潇洒那点，有办法这样子？我说这个才是真的他需要的，因为他这东西从内心怎么样子所表现出来的呢？对，相由心生嘛。那个时候他想说，我要什么时候，我就去讲西住的个狗我还是一样在那边很自在的，不要眼中漫无令的点。有你们的话，有我相、人相、众生相的话，我就被你们挂碍了嘛。对啊，而且马上比较薄，没有众生相，没有我人相，站在那边一段时间，他就走了，没有就走了，他不讲了。你有跟他供养，他也拿走，跟你回上走，他也就走了。他没有人情世事这个但那一般人不是啊，一般人那种外调来了，那给我媳妇来，你还是要给他一个人情上的互动。我还在讲天嘛，对不对？心里没主宰啊，因为你的心还是被这人情世事那牵绊着，别来，所以他要的是这个。所以一台可能这个人一定是真正得到，因为我只不过是婆罗门仙，但是我知影我也阁未得到，有神通呀，但是我无得到。伊也知影伊无得到，因为个心中这个物件也切无啊。他知道这个心中这个道一定是在心中，让你完全解开释放。释放是唔得会主宰啊，见下之家这对人的那种所表现出来那种气节啊那点，一定要详细请问他啦，请问他，那因为当时迄个时阵出家人都96种外道，只要出家人都称为是啥称为是沙门。出家人都统称沙门了，这样一来个，不然一个做对不对？都马上比丘伊就知影讲，伊一定呢，真正在这个人间得到大解脱的，这样子道恨的对，道兴的对。我个情绪伊绝对有法度教我咧。我这个边嘛是这啊，那个伊
伊的安怎呢？一直后边就一个了，但是马上比较，因为他得大自在的，没有世界没有世界无物嘛，对不对？没有这个人，没有这世界什么中，反正他已经得大解脱了，来去自在的。所以有啊好无啊好，啊都对他都不妨害的，所以他就向前一直走去，足紧的，你知影，真前紧啊你，哎呀，所以他最后一跑，哇，走啊！撇转，人家马上比较用走的，他用跑的，就是对比，也个怪一点对比对不对？啊，那种怎么样子？你也会用行，但是呢，因为他全身都释放轻松自在，所以他脚步轻，所以脚也真紧，啊，也别跳，因为不失为仪啊，因为他这个阿罗汉果了嘛，啊，不失为仪，啊，看了这为人一种羡慕的地方。也没爱舍利我一是三界内的啊，做的是证到五通，但是还是三界内的，也可无解脱啦。对啊，所以一直找我，找个真贴安尼。啊，那边好不容易就追到这个舍利佛了。啊，为了清洗舍利佛啊，沙门。啊。我看你这个模样，这种威仪啊，我知影你一定得到的，你是一定得到是解脱的人，无可能要表现出这样洒脱、潇洒又自在，啊，完全没有这个世间相，无可能，这无得到人无法度表现不出来，对啊，因为他说有也好，没有也好嘛。对啊，那被这样的被无所得了嘛，对啊，那中间总是有啊的，人对你好啊，好啊，你就对人家，你一定要歹势了，对，啊，真正解脱了没有？你对我好是你的功德，是不是这样？所以他不在乎你对我好，你对我好我还跑嘞，对不对？因为你对我好过来，哪边要跟你，要再跟你互动有来有去的，对你好，我就变世间人。但开悟的人真的有道理，他不是世间人嘛，啊，所以很进前我在讲叫龙潭了，哇哈，龙潭那个较早老时代极光寺哦，极光寺对面有一个如来禅寺啊，如来禅寺，那如来禅寺一位开悟的尊者，就常照。禅师啊，常照禅师一个开悟的作者，那个时候他在那边呢，因为杂底啦，杂底。你们现在看到，我们现在去的时候啊，应该两边湖边的那个都景在水啊，对不对？我早期去那边的时候，哇，全部都荒山，中间只是个潭而已啊，那边龙潭一个潭。落个碎条，啊杂草，啊边啊都全蒙啊，旁边都是坟墓啊那点，对啊，暗时啊，或是我带啲个要甲试看嘛咧，那我要去体会老的时候，你是在蒙阿波的过日子啊，到底暗时在蒙阿波时，是有啥物啊？通好惊到底有啥物现象啊？对不对？我试看嘛，我无。一般咱人听来讲无报要惊死啊！莫讲暗时啊，你先听着无报就惊了，对不对？那就是个心态吧。哎呀，我真知影讲，老先是对其他的无报遐个讲出来。甲激光视频就无共款啦，激光视频比较无报无像讲，无像讲其他的呢，真正正常是无报啊，对不对？龙潭时啊都。叫比较有全部无毋对啊，但是零零星星啦，对啊，哎呀，我就大家把试看嘛咧。一个激光室，所说老师的激光室一样非常简陋。那就去看个人有个迄个阿蒙陀珠嘛吼，哎呀，非常简陋啦，啊。咱讲起来，老的时候咧大间香茅盆，咧大间，内底毋到一平宽，毋到一平大哦。加
北出啊，大家那个山边啊，山边大家出租安尼个呢。啊，开门入去，第一个一片看，是安尼，一间啊细细安尼方便的座椅啊，去辅助安尼，去一阵辅助安尼。啊，搁入去第二门才伊咧困的房间啊。啊，间房间咧差不多一片看吧，差不多。我较早我老管哦，有无？我迄个较早我大，差不多变大间，比较细间。啊，足全都安开安尼，来开看。啊，所以我去住3暝，你知影吼？我迄个时候咧打嘛，毋知对倒来。啊，真正啊变啊伫同屋的时阵哦，啊就真正就带咧等。啊，才带咧等啊，安尼讲带咧，都足远的啊！遐真正早总是足远的啊。80年，民国80年，今仔109年了嘛，对哦，要30年你看，要30年前的迄个时阵，莫讲迄位所在啦，就咱刚刚台湾的迄个，嘛，咱刚刚在看30年前的，你就知影讲都很落后啊，真正的。佮厝个安尼，迄个古厝整个古厝安尼着。迄洗手间吼，迄个门口有茶订茶吼，啊，敢若酷热的呢。因为暗时啊，白天开个关，我要惊死啊！有声那个一茶开的声嘛，关在叫呢。暗时不啥搞起来呢。啊，加一个啊，加一个，啊，这个要困啊，啊，就是无啥敢困落面啦，因为我昨天困落去，这边毋得徛一个人啊，对不对？因为咱常常会听到这款的故事嘛，对不？啊，这个就变成徛伫木头咯，对对对，系啊，我目睭拢不想甲起。哦，可三迄真正3工安，3工2暝安哦。啊，但是为了要体验嘛，体验当然无法无啦，体验讲，迄款的重心到底写做安怎，无来甲看一下，对不对吼？啊，常常听到一寡人定咧讲，啊，毋知困到看到一人徛一面钟头啊，常常安尼讲啦，我佫也佫毋捌看，对不对吼？我来看看嘛。啊，暗时啊，我当然就是讲的暗厕所啊。暗厕所啊！30年前那个时毋知影足快暗啊，足奇怪。暗时啊足长个就对啦。啊，伊个想去体会，伊个无胆，啊，伊个好奇，啊，个想要甲试看卖，啊，伊个惊呢。然后阮哦，规个都毋敢看，毋敢困啊，到尾暗时10点外咯，拢差不多10点外先啦。好啊，无来讲话嘛，拢读讲话嘛，对不对？惊，咱讲实在真正有几个讲话，真正几个讲话，迄几啊声，真正几啊声。啊，这段你听到呢，足静的，啊，变全无法报啦。啊，你拢会听就讲，这个无甲，这个无甲，这个无安，因两个咧讲话呢，啊，叽啊，足尖的呢。会听得到呢。我考试你知？我迄阵一个师兄毋知倒咧，毋知对倒来嘛毋知啦。可能我那是咱老师介绍对机会嘛。迄个师兄讲去一个莫若要倒大看卖咧。我好啊，无咱咧行对嘛？大家毋敢困毋敢困啊。讲看卖。伊安尼好大叫我无大行头前，你知影？叫我无大行头前啊！行一阵时哦，人讲是安尼，实在佫听到几啊声，你知影吼？啊，佫足荒废着，啊，路佫细条啊，真正佫路头生疏啊，等等，地人生疏啊，怎可能？讲个话要讲，实在对后壁嘛。
你对后边我行头前，我即无当去头前来行，行，等他我那真正无他动不了，我头要叫水咧，讲只头前无法人来转呀，跳走诶！我叫怪气啊，这叫怪气安尼，哎呀，因这当时走我毋知啊，我都毋知啊，我就甲伊过头前伫行啊，我就会当桥当我就伫个好当啊，对毋对？好当较真正无法度，我真正会惊着，我头要叫水讲我无法人。嘿，这袂得的，这袂得的，毋通，对毋对？我发达，我行得较紧的，对毋对？我其实慢慢咧行倒来，拢走来，我再走甲咧背是怎样？啊，你有听到迄现象啊？去迄个味道足青的呢，可味道很贵气，所以你真正你会惊啦，真的那时候有点，对啊。哇！要等个人得走较紧咧。第一暝吼，我就好，就讲李时啊，我就有胆啊，对毋对吼？咱人李时啊，当李时啊，讲喊怎讲都有胆啦，即个暗时啊，你就无胆，我就变对不对？好，我只过电话要个试看，我只李时啊有看，逐个那么光啊，对毋对？我永远要试看嘛呢。但做真正暗时啊，我做带电话嘛，第三日透早我就紧倒来，我就毋敢去带落去安尼。真正毋好倒带。是是的，第二天的第二暗的时候是有行较远之啊，嘛是个毋敢，真的还是不敢。哎呦，到一个岔路那个山路一个小山路的地时咯，哦，内底声有较大，还个济声，足嘈杂的声呢就来了，暗声足真听足有诶，还有拄条路食你，我真正。第二天是有行个时间，嘛是个毋敢行到转。行到转迄时呢，听到老师讲，对不起如来禅师哈，一个开悟的禅师。到晚上哈，他看到9条龙在天上放光，那个护持人，光是对面煞无毋对啦，对不对？但是行，我看你也去专门行，你知影无？哦，你莫想人啊讲对，就在这边而已啊，你就行旁过来山，对，旁过来说，真正，你谈弯都弯嘛，光是对面无对啊，安尼行袂到就是行袂到。我那第三天咯，我就回来了，回来就是好啊。我唔信邪，对不对？我什么唔是暗时啊啦，只第二时啊，对不对？因暗时惊着啊，我咧讲去行暗时啊，唔敢呢。第三天早上又回来了，我那个带有那个谈那个设计的看嘛呢。我们那边七星角过有没有？老谈。有呢，有谁啊？你们走过吗？一处走过吗？阿里有哈，你们都还没有哈。其他都没有哈。啊？绕湖。龙潭绕那个潭，你们都没有哈。早期我有带我们同学去绕过潭，那个走路的。不是无法坡啦，不是只下龙潭。唔捌走过哈。无啦，迄是尾啊咯，啦，迄叫啥？已经个尾啊咯。好像早期我也曾经有，唔是无坡是龙潭的，即摆是讲无龙潭，唔是无坡。哎呀，行一个带2个小时，潭绕一圈才2个小时。我还记早期好像有几个同学我大概走过一次啦。一样的，但是那个时候是好像是白天请他们绕，那我是晚上，是，我就白天那时候回来，就白天跟他说要不去看如来禅师，这个如来禅师伊是山腰啦点，对，碰山腰，跟也无关啦，迄个这是常照禅师。
讲老师，迄老师甲吐槽诶，讲高飞龙，踮咧伊迄个如来禅上面，晚上都在护法当护法，9条龙哦，真的，所以晚上看到个金光，对啊，老爱在甲吐槽，所以这个有时候是活菩萨真奇怪你甲吐9条龙，吐讲他那边9条龙放光，那么甲你吐。你那边屋顶都有红光，对，伊嘛甲老师吐，对不对？那个对面的山那个都有，晚上都会放红光啊，吐的那个拢走啊，对不对？那老师要跟离开啊，对不对？落尾啊，大家去找伊要亲近伊啊，对不对？那老师唔要去离开遐，去对别个去。这个常照法师、禅师啊，那时候开始老师就样个，把他说开了，大家拢知影对不对？哇，大家去亲近伊哦，去来那个，那个禅师啊，一个尊者啊，常照尊者，开始时那个你不要来了。我在这边好好的休息，没事你干嘛来这边呢？对不对？你们来的时候呢，给差我都不到修行那信我们是那是知道一个得道高僧啊，对不对吼？那你要亲近啊，对不对？要亲近你呢希望那个能够看得到在这边那个得到那个高僧大德一个加持啊，或是高僧大佛呢指导我们一个道业啊，第一就是要加持下家就嘛，第二看呢是高僧大德要得到一些道。对，我大概一直去啊，开始讲你买来，我这我没有多少，没有，不要你们过来，叫系总卖来我就跟他要来啊，对不对？这不你免咋对不对？你叫我卖来，我就跟他要来啊，对不对？这是真的有知影咱就唔知知一个高僧大名的叫做而且有9条龙，我那开修到有9条龙，晚上把你护持放金光，那还得了？那表示这个境界很高，对吧？那过去讲尊者，因为以我们佛教来讲，禅师开悟我们都称尊者嘛，可能不是尊者，应该是菩萨，因为菩萨才有龙天法的9条龙在护持，对啊，我能这样大家拢去啊。去一直甲讲叫卖来，那个门关起来，3门锁起来，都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啊，对不对吼？就说你要对方去啦，你这只门边较像到普陀山那山门关起来，你讲那会当去袂？对不对？咱四周围无围墙啊，对不对？围墙人嘛爬起来，对不对？你讲你规个山门人无对边靠去了，对不对吼？这个边讲过来是讲4条路4条路是讲路是人走出来的。你门关条了嘛，对啊，过时候我们到底讲边当里边对不对？讲路说变1条4条路，是讲出来。那个常照那个禅师尊者这是雄心哦，今年可能讲听无，佮来个那种讲个安尼对有啲人唔来，叫人卖来，你今日要来要吵下，我是我无讲，也是滚啊，跌下遐度跌下上街用，出去搁在讲，以前都无讲啊，佢袂听，如果是人都愈多，对不对？小业种啊，对不对？这除障，大家嘛要叫除障，对不对哦？现在讲愈讲愈多啦，你看，叫人卖来，你要来，甲你讲，你愈讲愈多，给高僧大德掌上4班嘛，出业站嘛，对不对？大家拢不晓讲，讲就我都讲个手软啦，对不对？那要叫人卖来，你卖来，不不，赶紧唔到往我走啊！我走啊，对不对？对不对？是安尼说往一走，往一走。那个那阵子我在过去的时候，那时候因为我去参与的，他已经就已经离开了，离开那边有个方丈寺，一个方也是一尺四方的，如来禅师下个如来禅师，后来是走了。那后来我再去的时候，想再去听那个禅师说，已经
没有人在那边了。听说已经搬走了。那个尊者啊，他已经离开了。离开我想来去道理呢吼，我想讲，你若直接离开，会什么往深山里面走嘛吼？一定是往深山里面走，你不可能离开去别的地方嘛。那迄是我的思维啦。我想，你若有一家那种这前安龙潭家吼，那做咧靠人台，你可能往内山行较远，你告诉我，好，我一直找啊。对来说呢，对七亚轮，咱去到七亚轮时阵，左边是要去七亚轮直直一条路一直去咧，吼，我对这条路对来说一直走伫山内底一直去甲找，毋才去找到，这知影个内底还佫一条溪，迄是毋知什么寺院，那个是一个专门修密的建成老和尚，他是修大火母孔雀明王的。秀密的一点，哎呀，那个道场我唔知去经营着迄，我唔知迄个生那台第四那台，可不是秀密的高僧塔的，对建武老和尚啦，建武老和尚，在那边呢，听说了对，哎呀，我再去切掉呢，那个老和尚他一无佛像没有佛像。后边画一只大孔雀，他修大火母孔雀明王的那个法门救密的法门，边个为一尊大孔雀，足大只孔雀在供养在修，没有佛像的，没有佛像的，是这样的。再去接，所以有时候那个早期是真的，我自己去安尼去摸索出来的，对啊。就是我自己走出来的，所以这个我都了解。就是有一个，我觉得那跟那个去，各去想要去参访这个那个建武老和尚这个事业，那不是什么试验呢，或者那名算不给。下来的时候，看到一个出家众呢，在草山，对这个，咱主要要挖过迄个七亚轮，主要是靠在一直朝那个到寺院去。我半路看到车驶到过，停到边啊，唰个供养，我供养的呢，我杀几遍，我收6点，我来供养。就出来到大家讲车无油啊，车无油啊，无要加油啊，对不对？又加了个加什么油？加汽油。加多少？加满。加满好，加满。加满等于加满加满再提起样。小等下，我身躯无钱，身躯无钱。就拄则咧讲了，做人落落去啊。做一人提出有偌济，你就知影有偌济，我早就讲了。加一阵，我小等。我轻啦，一块10块，人家我个人家都起掉咧。我轻偌济加偌济安尼就对。我较早去拢是拢安尼。还是讲过以前过去啦。看到潮汕了。讲啊多啊。讲我一欢喜，讲你一直去啊。对。对，极光寺，既然来去极光寺，我来讲这极光寺去。起初在修行，在修行，刚开始在修行。蛮差的对啦呀。哎呀，我说行多了哈。下课了，我说你看这个讲了，时间赶。自诚向老师请，问讯你，问讯。我们长生智慧得安稳哈，阿弥陀佛。